大家好，我是孙大夫。很多人认为咳嗽呢就是支气管或肺部呢有炎症，消炎药吃了一把又一把，但是就是不见好。其实很多时候呢，咳嗽不一定是炎症引起的。如果反复咳嗽超过2个月，吃了抗生素没有效果，肺部 CT 查了没有问题，血常规也正常，那么以下几种疾病呢需要考虑。第一种呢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对的，你没有听错，这是哮喘的一种，但是很多人呢就是光咳不喘，特别是在夜间和凌晨咳嗽比较严重。第二种是反流性食管炎，胃酸反流经过食管呢，损伤咽部的黏膜，导致慢性刺激性咳嗽，特别是当身体躺平后，咳嗽容易加剧。有的人呢也会伴有反酸或烧心感。第三种呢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，大部分人是由鼻炎、鼻窦炎分泌物流经咽部对黏膜造成的刺激引起的咳嗽。第四种呢是嗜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，这种情况一般咳嗽比较剧烈，和咳嗽变异性哮喘有点像，也是夜间容易咳嗽，通过患者痰中化验嗜酸粒细胞比例升高来确诊。所以呢，如果反复咳嗽不好，建议大家不要盲目的服用抗生素，先到正规的医疗机构查明原因再治疗。